原标题：31岁就去世，28年后才下葬，儿子后来成总理，万人敬仰。提起为中华崛起而读书的周恩来总理，那是没有人不佩服的。我们熟知周总理为中国做出的贡献，知晓他与邓颖超的爱情，了解他为新中国呕心沥血，却没留下一儿半女。可鲜为人知的是，他有三个妈妈，三个妈妈分别是生母、四母和乳母。其中生母万冬儿最让周总理感到眷恋，出嫁前就成了当家姑娘。周恩来的生母万氏生于清光绪三年1877年，是清河县知县万清雪的女儿，取乳名冬儿。万老太爷的前后两房夫人共生育了32名子女，男女分别排行，万冬儿按女性排行12，所以就被万公馆的人称为十二姑。万冬儿生得聪明美丽，性格开朗而且刚烈，深得万老太爷的喜爱。那时是以三寸金莲为美的年代，冬儿竟然不肯缠足，由于父亲宠爱，别人也拿他没办法。他还破例进家属馆读书。当时在清河县，万老太爷出去访客会友、处理政务时，绿衣官轿后面总有一乘小花轿尾随着，花轿里坐着的就是他的爱女万冬儿。这在当时清河县是一件人人皆知的事情，万老太爷无论走到哪里都要把自己的爱女带在身边，官轿后跟着小花轿，这几乎成了清河县一景。万冬儿在父亲会客交谈时，一般不闹不玩，多是忽闪着眼睛静静地听，这使他从小耳濡目染，学到了父亲许多社交处事的本事，显得日益练达。母亲张氏夫人主持万府家务，因不善管理，常顾此失彼。待万冬儿长大后，他便干脆委托女儿处理。凡经万冬儿处理的，众皆口服心服。因此，万冬儿出嫁前成了当家姑娘。清光绪23年1897年，20岁的万冬儿由父母做主，嫁给山阳县周启奎的次子周绍刚为妻。这个年龄在当时是比较晚的，可能父亲过于疼爱他，一直舍不得他出嫁。据说万冬儿的嫁妆是用两条木船由运河装运到山阳的。展开全文，年轻时的周恩来让人心服口服的十二姑万冬儿，在周万两家都有着很高的威信。首先，她嫁到周家一年后就生了一个大胖小子，周恩来是周启奎的长孙。在那个年代，长孙的地位不言而喻，因此他的身价地位也就自然而然的高于别人。其次是识大体，小叔子一干病危，结婚不到一年就去世了。他没有后代，为了给一干成嗣，尽管万冬儿自己只有一个儿子，还是遵照公婆的决定，将儿子过继给一干和陈氏。其三，由于他从小受万老太爷的影响，学会了处理复杂纠纷的能力，处事干练，考虑问题细密周到。据说当时无论是周万两府或者是他们家的亲友姑嫂间有了矛盾，处理家务时遇到困难，请十二姑来说说清楚，变成了大家的口头禅。而冬儿没请必到，到了就三下五除二将这些连清官也难断的家务事干脆利落的处理好，让所有人心服口服。处理这些事情，他常常带着听话懂事的周恩来。周恩来自然增加不少见识。周恩来说，我的生母是个爽朗的人，因此我的性格也有他的这一部分。日内瓦会议上的周恩来昙花一现的彩票，然而纵使当家媳妇再有手段，也挽救不了破落的官宦人家。丈夫周绍刚为人很老实，不懂赚钱的门道。为了支撑官家的门面，万冬儿不得不举债应酬，后来又靠典当衣物应付。
1904年，周绍刚和内兄万历周恩来的十八舅合买一张彩票，中了头彩是10000元。这时周恩来已有6岁。1964年8月，他对亲属们谈话回忆当时的情况时，仍记忆犹新，彩票在武汉，要坐船去兑，一路上到处玩。我母亲就要给这个送东西，给那个送礼物，又要买皮衣，又要买留声机。他是从小看惯了讲台场，爱面子的，这5000块钱光是玩送东西就不在1半以下。债主们听说都来讨债，亲友们又纷纷来祝贺，住下来要吃要喝还要拿。母亲感到压力沉重，想躲一躲，决定暂时搬到他的娘家淮阴，当时叫清河县。中彩的事真是昙花一现，这给童年周恩来心中留下了一个深刻的印象。他后来对亲属说，我当总理后第一件事就是取消彩票。万冬儿搬到娘家是和丈夫带着3个儿子及周恩来的4母陈氏。当时冬儿的父亲万清选已去世6年，且那个年代盛行嫁出去的女儿泼出去的水这一思想，他们也不好常住万家，于是就搬到西头的陈家花园住了1年多。中彩票的钱很快就花完了，别人给周绍刚介绍到湖北做事，万冬儿留在家中一人打理一家上下，又劳累又愁闷，不幸得了肺结核。这种病在当时是不治之症，更何况他性格倔强，对外隐瞒病情，医治不及时，半年就去世了，实为医。907年的春天，夫妻俩都没来得及见最后一面。这年万冬儿才31岁，正值美好年华，而最大的儿子周恩来也不过才9岁，底下的还有2个更小的弟弟。28年未下葬的灵柩万冬儿去世后，他的母亲万章氏很是悲伤，门第观念又很严重，坚持葬礼一定要大办，如棺材不仅要楠木的，还要12朵正花，棺材还要披5层麻，添7层漆，请和尚做道场等等。这么高的条件对于那个时候的周家来说，无疑是比登天还难，逼得年仅9岁的周恩来到处借钱，最终买了一幅楠木棺材，其他真是没辙了。但是万章氏丝毫不让，没达到标准就不准下葬，最后只好将万冬儿的棺木停在庵中。这件事导致周恩来数月之后为4母陈氏办丧事时力排众议，坚决从简入殓，并亲自送母棺回淮安归葬。而万冬儿的灵柩却一直到28年之后万章氏病逝，周绍刚攒了一笔钱才将妻子灵柩迁回淮安，归葬于淮安东门外周家祖营地。解放后周总理曾提到此事，说小时候外婆对他很亲，就是这一点转不过弯来，封建思想要不得啊。周恩来母亲画像万冬儿去世时只有31岁，按照习俗要给他画张像，但他生前没有照片，因儿子恩来长得像母亲，于是便照着周恩来给万氏画了一张像。以后周绍刚随身一直携带着这张爱惜万氏的画像。周恩来对生母万氏一直怀着深深的眷念之情。1945年抗日战争胜利后，周恩来在重庆对记者说，35年了我没有回家，母亲目前想来已白养萧萧，而我却痛悔着亲恩未报。1946年周恩来携中共代表团由重庆迁到南京，在梅园新村他多次梦见自己又回到了淮安，又回到了母亲的身边。4年后他在北京中南海怀仁堂动员干部要过好土地改革关时，还动情地说，那时我就想从南京回到淮安去看看，因为淮安还有我2个母亲的坟。1964年8月，
周恩来在与亲属谈话时还说，封建家庭一无是处，只有母亲养育我，还是有感情的。周恩来纪念馆返回搜狐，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